菩萨蛮，唐·韦庄。劝君今夜须沉醉，樽前莫话明朝事。珍重主人心，酒深情意深。须愁春漏短，莫诉金杯满。欲酒且喝喝，人生能几何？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